江后任练气功，锦缎快，趣味酱油。江后任才是80年代的知名小生，和潘迎紫演过一代歌后，也是当年的中视五大小生之一。不过后来他淡出演艺圈，改接触灵修和武学的领域。咏春学过柔道，学过跆拳，学过拳击，学过少林拳，学过长拳，每一样都弄过。那么最后，我接触到了真正的大师，就是我想象中的大师，就是太极。所以，我学到了太极以后，我知道这就是我一直要追求的东西。为了证明他武学的底子，江后任现场表演一段气功，让现场所有人惊呼连连。说这个是硬气功，这其实不是硬气功，这就是武当。这样好，你看啊，好，我这么摁住，对吧？好，看到啊，哎，看啊。紧接着他又继续表演让酱油变味的气功。我发越久，他那个酱油越淡。你先尝这个，对，你尝这个，很咸，好，好，你再尝这个。哎，真的，对吧？这个超咸的，淡了很多，对吧？对。哇，有没有？好神奇哦！这边，那你有办法随便煮吗？随便煮，可以加酒精就可以了。没有开玩笑，因为我是上帝。一周刊，如果有一点优点的话，就是我蛮有恒心的。我要完成一件事情，我会花几十年去完成。报道。